佩奇一家下周末要乘小火车去度个短假，于是猪爸爸就接通了光头强的电话。强哥，下周末我们要去你们家度个短假，想请你当我们的导游哦。好的，猪爸爸。强哥，我最近不给李老板干了，新开了一个度假村庄，有时间给你们当导游，欢迎你们全家来我家做客。好的，强哥，就这么说定了，下周六见啊。下周见，猪爸爸。五天后，佩奇一家人乘坐小火车愉快地出发了。可是在火车轨道上横着几棵大树，挡住了前方的路，小火车停了下来。猪爸爸下了车。亲爱的，你和孩子们不要下车，听说这里的狗熊很危险的。好的，你也注意安全。妈妈，这里的狗熊真的像他们说的那么凶险吗？是的，他们都是这么说的，所以你爸爸提前联系好了你强叔叔，给咱们当导游。有了强叔叔当我们的导游就安全了，不害怕了。亲爱的，轨道上的树太大了，我一个人搬不动的，我赶紧给强哥打个电话，找他想办法。喂，强哥，我们到了山下，小火车的轨道被大树挡住了，不能前进了。猪爸爸，你们别着急，我马上赶下山去处理。好的，但是这些树太大了，可能你要找些帮手过来。嗯，好的，猪爸爸，我知道了。光头强急忙地找到了熊大和小松鼠，帮忙一起走下了山下。一会儿就到了山下。妈妈，妈妈，你快看，强叔叔带了两头熊过来了。啊啊！乔治，你别害怕，有爸爸妈妈在，不会有危险的。亲爱的，上前去看看是什么情况。强哥，这两个是……猪爸爸，这两个是熊大和小松鼠，他们是森林的绿色护林战士。猪爸爸，欢迎你们来到这里度假，光头强都告诉俺了。那辛苦你们了，熊大、小松鼠。不辛苦，不辛苦。当前我们要把倒在铁路上的大树搬走，恢复了我们的正常交通路线。一会儿的功夫，挡在铁路上的大树就已经被清理干净了。好了，猪爸爸，铁道上的树已经清理完了，小火车可以上山顶了。辛苦你们了，强哥，这回你不仅当了我们的导游，还让你当了一回铁道维修工呢。哈哈，不辛苦，你们赶紧上山吧。佩奇一家坐上了小火车，继续开往山顶，开始了他们的度假之旅。